宗教团体法的制定，但是宗教法的牵涉的层面比较广。如果急就章没有沟通，急忙提出草案的版本，我站在基层的听到的声音，只是提醒我们的政府，那么必须要做好一些的方法和方式，让他们能够顺应宗教法的制定，这个是非常重要的。如果内容遭到误解的话，和引发的争议比一例一休、同性婚姻、年金改革更为严重，这个不是危言耸听。所有的发生的过程，包括检乡、灭炉一连串的事件，都是其来有自，有公文为证。但是我希望得到一个正确的答案，就是政府提出承诺是检乡，不是灭炉，这么简单而已。这个过程在7月19，总统震怒了，下令各部会首长加以说明了，已经澄清得很清楚，到此结束。同党同志同仁不要再斗争，不要再互相指责，要共同努力，为台湾的经济共同打拼，才是停止一切的斗争吧。这是人民的期待。谢谢。